当时为保护，把所有的罪责都揽到了自己身上。那我也不去了。你是不是傻呀？真的愿意为了他影响自己的前途？说好的日子，我都不去了，去干嘛？还是为你想法，什么都不用在乎了，换个位置。These losses are a burden that we both share. Two sinners can atone from a long prayer. Souls tied in a twine by pride and guilt. 你这是在犯罪，明白吗？我完全没关系。There's darkness in the distance. 而是没有故事。From the way that I've been living. But I know I can't resist it. 刚一见的时候跟我绝交了。某些人不是说我们这一行最重要的是没有哭声吗？那个沉默到底是什么人？这个沉默又是因为什么人？关于现实，我沉默，你问我，不一样，有什么不一样？在我看就是一样。他有亲人，我最好的亲人。我不是你最好的兄弟吗？我是来找你帮忙的。我帮不了。你昨天晚上一晚上都没有。你刚昏迷的时候一直在喊亲爱亲爱，是不是我错了？你相信我，有我在。没有未来，再来呀！背后的人是为了什么？你就说，是他一个朋友就行了。他看来就明白。今天请他去找他，他自己肯定有原因。来两个人。我们一起借学堂，如果自从这臭小子出现以后，一切都变了。是他改变了我，我这次来是想帮忙，希望我还是能帮你。这对我来说，不只是一个朋友。就双眼放光，五分钟之内，你们中的任何一个人心跳停止，还好你们俩在，木头那边的电机就会停止。现在好了，真的回来了。你还真是相信他说的话了？